一天24个小时，头一天了也一天，何不开开心心过好每一天？一年365天，好也得过，烂也得过，何不舒舒坦坦过好每一年？一辈子不过3万天，穷也得活，富也得活，怎么活都是活，活就好好的活。你活得疲惫吗？怨谁？怨自己，为了生活你日夜奔波，省吃俭用钱也没攒几个，最后落下个病身子，给座金山也没福享用了。你活得纠结吗？怨谁？怨自己。想不开的事你使劲琢磨，明明知道没结果还陷入漩涡。想不开是结，想开了也是结，太折磨自己何苦呢？你活得拘谨吗？怨谁？怨自己。想说的话不敢说，相爱的人止于羞涩，总是活给别人看，丢掉了多少独一无二的性格。生命很短，别浪费时间，剩下的日子真没多少了，过去一天就少了一天。心灵很软，别随意作践，钻牛角尖的事别干，和自己过不去的人就是傻蛋。眼泪值钱，别任意泛滥，有泪不轻弹，有苦能吞咽，不管多难也要把微笑展示在人前。感情珍贵，别去挥霍冷淡，爱你的人别伤，信你的人别骗，情缘最怕拿出真心换回来敷衍。尊严高贵，别去卑微犯贱，强扭的瓜不甜，想留的人不暖，不是你的情要斩断，不是你的爱要走远。伤心很贵，没人替你买单，别难过，没人能看见，别委屈，没人能感受，别无助，没人能分担。人生也就3万天，还有多少时间够你把烦恼添？时光匆匆又一年，还有多少时日把笑容展？身体是自己的，没人为你的健康买单，快乐也是自己的，没人为你的难过撑伞。只要你活着，就有累，有烦，有苦，有甜。与其多心，不如少根筋，与其红了眼眶，不如笑着原谅。人生一世，糊涂难得，难得糊涂，活得太清楚才是最大的不明白。人这辈子有钱也好，没钱也罢，身累了有个窝，心累了有人说，就没有什么难熬的。人这辈子苦也得活，甜也得活，喜悦了有人分享，悲伤了有人体贴，就没有什么不满足的。不管怎么过，只要自己愿意，别人就没资格说。不管怎么活，只要心里乐呵，这辈子就没白活。更多情感哲理美文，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